哎，吴爷，我正好想问你，哎、你真的要去吃食堂吗？嗯。那、啊、那多没营养、啊，要不我们一起去吃个饭，完事儿还可以一起看个电影。嗯嗯、呃呃，那家西餐厅真的很好吃吗？其实我也没去过，不过网上的评价还不错。嗯、啊，啊，是牛肉可以随便吃对吧？牛肉。哦、嗯。啊 当然，吃牛排的地方可不就吃牛肉的吗？啊哈！可是吃完饭看电影的话太晚，我我回家不太方便。哎嗨，这你别担心，我开车送你回家。啊、哦，真的吗？嗯、哎呀，那你可真的是有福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那个朋友他真的。桑无烟。 回家，等不到。易静老师，咱们有话好好说。也不知道吴烟刚从哪里做的不妥，要不我代她向你道歉。老师。 你给我这个干嘛呀？我又不想要。不是你说了，贴在带名字的标签的就是私人物品。我什么时候？那你好歹也写个自己的名字吧。你这写个艺人的名字，搞得我跟你粉丝要你签名似的。知道我的名字写的点字有多长？领导我们放不下。段天你。 闭嘴！你居然叫我闭嘴！你居然对你辛辛苦苦追回来的人说闭嘴！孙雨奇，你是不是有点搞不清楚状况、啊？感觉到了吗？你的名字是这么写的哦。 别闹！我就闹！他突然特地来电台，难不成就是为了？对呀、啊，这不都在眼前了吗？他最近啊，好像是青春期来了。 没事吧？在干嘛呢？小路找人修好了。 那归我啦嗯，是不是很好看、啊？嗯。戴在你手上有点大。现在就实行女生戴男表，很酷啊。你喜欢就好。这个不是你送来道歉的礼物吗？我当然得收下了。 嗯。<noise> <noise> 你你妈妈打来的。嗯，我看手机上有我妈打来的已接电话，是你接的吧？她说什么了？嗯，没什么，就问了一下你论文答辩的事。傅言。嗯。你有没有什么事想要告诉我？嗯，应该没有吧。 啊啊对，我之前弹你家这宝贝钢琴弹的不耐烦的时候，我踹了两脚。什么？我当时很害怕来着，但是后来我一想啊，这宝贝钢琴怎么着也不能有我重要吧，对不对？嗯。